用工人有两种难易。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点赞并转发本视频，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用工人有两种难易，表情符号伤心。一、初用功的难易。二、老用功的难易。初用功的难，偷心不死。初用功的通病，就是妄想习气放不下来，无明、共高、嫉妒、障碍、贪嗔痴爱、懒做好吃、是非人我，长满一大肚皮，哪能与道相应？或有些是个公子哥儿出身，习气不旺，一点委屈也受不得，半点苦头也吃不得，哪能用功办到？他没有想想本师释迦牟尼佛是个什么人出家的。或有些识得几个文字，便寻章摘句，将古人的言句做解会，还自以为了不起，生大我慢，遇着一场大病便叫苦连天，或腊月三十到来便手忙脚乱，生平之解一点用不着，才悔之不及。有点道心的人又摸不着一个下手处，或有害怕妄想除又除不了，终日烦烦恼恼，自怨业障深重，因此退失道心，或有要和妄想拼命，愤愤然提拳鼓气，挺胸睁眼向煞有介事，要与妄想决一死战，哪知妄想却拼不了，倒弄得吐血发狂。或有怕落空，哪知早已生出轨，空也空不掉，悟又悟不来。或有将心求悟，哪知求悟道想成佛都是个大妄想，杀非范本，求道驴年也决定不得悟。或有碰到一两只静香的便生欢喜，那只是盲眼乌龟钻木孔，偶然碰着，不是实在功夫，欢喜魔早已负心了。或有静中觉得清清静静很好过，动中又不行，因此必宣相继，早做了动静两魔王的眷属，诸如此类很多很多。初用功摸不到路头实在难，有觉无照则散乱不能落堂，有照无觉又坐在死水里浸沙。初用功的意放下来，单提一念用功虽说难，但摸到头路又很易。什么是初用功的意呢？没有什么巧，放下来便是。放下个什么？便是放下一切无明烦恼。怎样才可放下呢？我们也送过往生的，你是骂那死尸几句他也不动气，打他几棒他也不还手，平日好打无名的也不打了，平日好名好利的也不要了，平日的诸多习气也没有了，什么也不分别了，什么也放下了。诸位同参呀，我们这个躯壳子一口气不来，就是一具死尸。我们所以放不下，只因将它看得太重，方生出人我是非，爱憎取舍。若认定这个躯壳子是具死尸，不去保卫它，根本不把它看作是我，还有什么放不下？只要放得下，二六十中不论行住坐卧，动静闲忙，变身内外只是一个一念，平平和和不断的移下去，不杂丝毫意念，一句话头，如倚天长剑，魔来魔斩，佛来佛斩，还怕什么妄想？有什么打得你闲差？哪个去分动分静？哪个去着有着空？如果怕妄想，又加一重妄想，觉清净，早已不是清净，怕落空，已经坠在有中，想成佛，早已入了魔道。所谓运水搬柴，无非尿道，锄田种地，总是禅机。不是一天盘起腿子打坐，才算用功办到的。老用功的难，百尺竿头不能进步。什么是老用功的难呢？老用功用到真仪现前的时候，有觉有照，仍属生死；无觉无照，又落空亡。到这境地实在难。
很多人到此洒不脱，立在百尺竿头，没法进步的。有的因为到了这境地，定中发点慧，领略古人几则公案，便放下移情，自以为大彻大悟，吟诗作记，顺目扬眉，称善之时，殊不知已为魔眷。又有的错会了达摩老人的外息珠圆，内心无喘，心如墙壁，可以入到和六祖的不思善不思恶正语们时那个是名上座本来面目的意思，便以坐在枯木岩为吉泽。这种人已化成为宝所，任意地做家乡，婆子稍安，就是骂子等死汉。老用功的意，绵密作去，什么是老用功的意呢？到这时只要不自满不中辍，绵绵密密作去，绵密中更绵密，微细中更微细，时节一到，同底自然打脱。如或不然，找善知识抽钉拔些去。寒山大师宋云：高高山顶上，四顾即无边。静坐无人时，孤月照寒泉，泉中且无月，月是在青天。吟此一曲歌，歌中不是禅。首二句就是说独漏真常，不属一切，仅大地光皎皎地，无丝毫障碍。第三句是说真如妙体，凡夫故不能识，三世诸佛也找不到我的处所，故曰无人识。孤月照寒泉等三句是他老人家方便譬喻这个境界，最后两句怕人认指作月，故特别提醒我们，凡此言说都不是禅呀。结论就是我方才说了一大堆，也是扯得疼打闲岔，凡有言说都无实意。古人皆人非棒则喝，哪有这样啰嗦。不过今非昔比，不得不强作标月之旨。诸位同参呀，究竟旨是谁，月是谁？参。